她们是女子接力的主力，也是如今女子短跑的代表。梁小静、韦永丽、孔令薇、葛曼棋。2019世界田径挑战赛柏林站女子100米接力预赛，她们在荷兰和德国队的压力下齐心协力拼到底，最后跑出了42秒31的成绩，获得亚军，同时创造亚洲历史第2的好成绩。个人的突破使队伍整体取得优异成绩，但也需注意到配合、交接等问题。接力考验的是团队协作能力，一个人再强也阻挡不了一个团队的速度。纵然个人实力再强，没有紧密的配合，也难以在接力赛中拿到名次，更别提夺冠了。2019年亚洲田径锦标赛女子4乘100米决赛，中国队派出了梁小静、韦永丽、孔令薇和葛曼棋等这4位短跑强将，把启动超强的梁小静放在了第1棒，让梁小静一开始就占得先机，而冲刺能力强的葛曼棋则是在最后1棒。比赛开始，梁小静顺利出发，随后顺利交接给韦永丽。作为中国队最强竞争对手的巴林队，此时出现大失误。奥迪昂交接给纳赛尔的时候险些掉棒，纳赛尔拼命拿稳棒子时，巴林队已经大幅度落后。中国队后半程依然顺利无比。当孔令薇交接给葛曼棋时，已经无队可以威胁到中国队，全力冲刺，不屑一顾，一股脑地往前冲，把其他选手远远地甩在了后面。最终中国队以42秒87的成绩获得冠军，哈萨克斯坦队以43秒36获得亚军，巴林队以43秒61获得第3。这一次他们不仅夺冠了，还打破了2015年的赛会纪录。他们正在逐渐变强，期待他们在之后的比赛上打破亚洲女子接力纪录。好啦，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观看。有喜欢田径的小伙伴记得点赞加关注哦，我们下个视频再会，拜拜。إذن تشاينا هي الرقم 1 وهي الأسرع على مستوى التناوب بالنسبة للسيدات، في انتظار طبعا الرجال والسباق النهائي 100 متر تتابع. بعد لحظات هنا كان بعض خسران أو فقدان بعض الوقت في طريقة الاستلام والتسليم، بينما أن كان الاستلام والتسليم مثالي ورائع من قبل هاتين البطلتين في 100 متر، ولم تترك أي حظ سواء لكازاخستان أو البحرين للحاق بالميدالية الذهبية. إذن تشاينا في المركز الأول وميدالية ذهبية تعزز الرصيد الصيني الذي يتصدر جدول الميداليات إلى حدود اللحظة。你知道中国一姐韦永丽的实力有多强吗？2014年的仁川田径场，中国一姐韦永丽震撼亚洲，力压日本短跑女皇夺冠。让我们看到这场比赛吧。韦永丽位于第5跑道，第9道的是咱们的中国选手袁琪琪，第6跑道的是哈萨克斯坦德亚博基娜，第7跑道的则是亚洲短跑女皇福岛千里，一人垄断女子100米和200米的冠军宝座。日本田径在中国头上压制了整整10年，韦永丽今天能否打破这一压制呢？让我们回到2014年，看中国姑娘韦永丽如何扭转乾坤。亚洲最顶级的女子100米决赛开始了。韦永丽在奋力向前冲，最终情况十分复杂。中国一姐韦永丽和日本100米女皇福岛千里，还有哈萨克斯坦的国宝萨夫罗诺娃3人竟然在同一秒撞线。就在全场激动的等待中，裁判终于宣告结果。中国姑娘韦永丽跑出了11.48秒，而日本女皇福岛千里则是11.49秒。韦永丽以0.01秒之差拿到了这场亚运会短跑冠军，从日本短跑女皇的手中夺过亚洲一姐的称号。
中国体育10年的等待，韦永丽做到了，她为中国捧回了一枚宝贵的金牌。而对于福岛千里来说，2010年的0.01秒是幸运之神的祝福，2014年的0.01秒却是厄运的起点。福岛千里不仅在女子200米的比赛中再次被大姐韦永丽压制，就连接力赛中也讨不着好，无缘冠军宝座。只能说这一年的中国运动员实在是太猛了。视频到此就结束，如果你喜欢的话，点赞、评论、关注都是最好的支持，这对我真的很重要。咱们下期再见。当接力赛落后10几米，17岁姑娘跑出史诗级逆转，后程疯狂冲刺，逆转对手，成功夺冠。全场观众都对这位女生佩服不已。四川17岁女孩刘英兰田径天赋过人，首届学青会达成5金王成就。女子200米比赛中，刘英兰就展现出可怕的统治力，在比赛中跑出了23秒37，不仅刷新了个人最好成绩，还成功拿下女子冠军。紧接着是女子400米的比赛，05年出生的刘英兰再次在比赛中表现优秀。刘英兰在第5道比赛中，她跑在最前方，身后的对手根本追不上刘英兰，最终刘英兰跑出强大优势，以54秒01断崖式领先，强势摘金。雷叶兰55秒15拿下亚军，李凤丹56秒10拿下季军。拿了2个金牌之后，刘英兰紧接着又参加4x400米接力赛，混合4x400米接力。比赛选手一般是2男2女，而且每个人都要跑最恐怖的400米，这对于所有选手来说都是一个不小的考验。而合肥队全是实力不俗的精兵强将，在前3棒创造优势，而且是第一个交接的。当交接棒来到刘英兰的手上，已经落后了10几米了，但是刘英兰没有放弃比赛，反而利用自己超强加速能力，一个个超越对手，直到来到第1的位置。最终成都队跑出了3分26秒01，成功拿下比赛冠军。刘英兰还有2个团体赛要参加，而且是1个小时之内的女子4x100米和4x400米接力。让我们先看到4x100米接力，第1棒郭佑启，第2棒刘霞军，第3棒刘国仪，第4棒刘英兰。刘英兰一直是大家最有安全感的运动员，所以最后1棒都是交给了她。郭佑启位于第5道，当比赛开始之后，郭佑启立刻出发，但是和其他选手比起来，起跑还是稍显落后的。第2棒是刘霞军，刘霞军交接后奋起直追，从速度上来看，刘霞军没有落后太多，保持住了自己的节奏。第3棒刘国仪，刘国仪是女子100米冠军得主啊，当她开始飞奔后，局势彻底逆转反超，甚至奠定了3米领先优势。最后1棒是刘英兰，这位5金得主全力冲刺，成功甩开其他选手，第1个冲过了终点。最终成都队的成绩是45秒14，刘英兰第4金拿到手。她还剩最后一项团体赛，那就是女子4x400米接力。这一次的第1棒是胡德梅，第2棒是刘国仪，第3棒是李学齐，第4棒还是刘英兰。第1棒的胡德梅位于第3道，当比赛开始之后，胡德梅全力冲刺了出去，但是还是稍稍落后。第1个400米非常不容易，胡德梅在最内道的位置，几乎全程都在全力追赶。
成都队是第二个完成交接的，第二棒的刘国仪在拿到交接棒后，简直是把腿抡成风火轮了。这一棒是最难跑的，因为从这一棒开始，其他选手可以变道，也就是都在第一道，需要突破更加强势对手来占据内道优势。广西队的选手领先成都队15米远，刘国仪在疯狂的跟上。成都队牢牢跟着广西队的身后，第二个完成了交接棒，目光跟随着成都队第三棒李学齐。广西队的选手进一步扩大优势，李学齐却发挥出非凡的加速能力，竟然直接把差距压缩再压缩，两个人的距离非常近，甚至只有1-2米的距离。过了弯道，来到最后的直道，即使李学齐疯狂的追赶，也依然无法超越前方的广西队。当李学齐将最后一棒交到刘英兰手上时，对手领先5米左右，被全队人员信任的刘英兰开始了最后的逆袭。他没有辜负大家的信任，全力的冲刺，再冲刺，50米、100米，差距一点点被缩小，终于刘英兰完成了反超，全场沸腾了。刘英兰进入了最后的直道，成功保持住优势。刘英兰的爆发力太强大了，刘英兰第一个冲过终点，3分41秒59，这是刘英兰的第5个金牌，她参加的比赛全部拿到了金牌，会有人打破刘英兰纪录吗？视频到此就结束，如果你喜欢的话，点赞、评论、关注都是最好的支持，这对我真的很重要。中华儿女多奇志，咱们下期再见。跳远亚洲冠军去跑步会怎么样？最近第1届学青会举办的非常火热，就在11月2日，女子100米决赛举行。决赛中有3位成绩非常不错的选手，19岁的亚运会冠军熊诗琪的运动天赋是公认的。然而在跳远之外，熊诗琪拿到的第1个亚洲级别的冠军就是女子100米和4×100米。在 U20 亚洲田径锦标赛上，熊诗琪连夺双金，在预赛中也跑出了12秒02的好成绩，在决赛中处于第5道的位置。18岁的刘霞军笑容甜美，她拿到过 U20 亚洲田径锦标赛女子100米亚军和4×100米冠军，现在位于第6道的位置。100米预赛中，刘霞军的表现就非常不错，起跑一直是刘霞军的强势点，在预赛中没有人能压制住她，最终跑出了11秒92，拿下小组第1、全预赛第2的成绩，成功进入决赛。而预赛第1的是19岁的刘国仪。2023年全国田径分区邀请赛冠军选手刘国仪在预赛中位于第3道的位置，就是最边上的选手。作为全国冠军，刘国仪在赛程过半就创造领先优势，不仅第1个冲过终点，还把所有对手拉爆了，最终以11秒89的成绩位列全预赛第1名。在决赛中，刘国仪站在了第4道的位置，让我们看到这场高手齐聚的比赛吧。
很快，比赛开始了。第5道熊诗琪和第6道的刘霞军在开始的时候冲得非常猛，不过第4道的刘国仪很快追了上来，3个人并驾齐驱，最终刘霞军和刘国仪领先1个身位，率先抵达了终点。熊诗琪落后半个身位，最终通过高清摄像机分辨，冠亚军之间相差0.01。亚军是刘霞军，成绩11秒73；冠军是刘国仪，成绩11秒72。熊诗琪的表现也不错，跑出了11秒77，成功拿下季军。这场女子100米对决中，刘霞军的起跑十分亮眼，仅用0.133秒。冠军刘国仪虽然起跑慢了一点，但是后程加速立刻跟上，最终反超2人，成功拿下冠军。在短跑拿下不错成绩，熊诗琪在跳远会不会再一次突破自我呢？视频到此就结束，如果你喜欢的话，点赞、评论、关注都是最好的支持，这对我真的很重要。中华儿女多旗帜，咱们下期再见。体育迷朋友们，大家好！就在今天，第1届学青会举办火热。在2023年11月4日星期六举办的女子100米栏决赛中，出现了一个熟悉的身影，那就是泉州女孩吴彬彬。她不仅在第1届学青会中力压群芳夺得首届学青会100米栏冠军，还在亚洲大赛中拿下双冠王，跑出13秒20，超强成绩打破夏思宁纪录。泉州16岁女孩天赋异禀，打破亚洲少年纪录，成亚洲 U18 第1人。泉州女孩吴彬彬是福建省队的一名运动员，参加2023亚洲 U18 田径锦标赛的时候，吴彬彬还只有16岁，但是她的表现却格外亮眼。在女子100米栏的预赛中，刚拿了个冠军的吴彬彬十分低调，站在了第3道的位置。但是当比赛一开始，吴彬彬的光芒就掩盖不住了。仅在几个栏后，吴彬彬就拿到了领先地位。在最后10米保留实力，吴彬彬最终跑出了13秒68，在成功拿下总预赛第1名的同时，还打破了赛会纪录。让我们看到最终决赛吧。吴彬彬还是在第3道的位置，但是这一次吴彬彬不会再保留了。很快比赛开了，吴彬彬是反应速度最快的一个，攻栏姿势又快又酷，2个栏就把6名选手甩开，只有第5道的 Park 选手追得非常紧。吴彬彬继续保持节奏，无视对手状态，继续冲，最终吴彬彬第1个冲过了终点。这一次他的成绩竟然来到了13秒20，成功把这一枚亚洲金牌收入囊中，不仅刷新了自己前一天创下的赛会纪录，还打破了夏思宁创造的13秒30全国少年纪录。让人更加意外的是，吴彬彬不仅跨栏是亚洲青少年第1人，跳远方面的实力居然也不低。吴彬彬在一开始就给国外选手一点小震撼，跳出了6米41的好成绩，开局就打破赛会纪录，把赛会纪录由6米11提升到6米41，这个成绩基本上就奠定吴彬彬冠军宝座了。但是吴彬彬还是继续努力，接下来吴彬彬的发挥十分稳定，第2跳跳出了6米32，最后一跳也跳出了6米36。对于跳远运动员来说，稳定的成绩是衡量实力的一大标准。而在11月4号的这一天，吴彬彬再次用实力说话，让我们看到这一场精彩的比赛吧。吴彬彬站在第6道的位置，8位选手准备好，比赛开始了。最终吴彬彬拿到13秒52的成绩，拿下这一次女子100米栏的冠军。视频到此就结束，如果你喜欢的话，点赞、评论、关注都是最好的支持，
这对我真的很重要。中华儿女多旗帜，咱们下期再见。